I'm not ashamed to own my Lord, nor to defend his cause. Maintain the honors of his word, the glory of his cross. 今天的问题是，约柜将被放在会幕的哪一个地方？你好，我是 Tim， 是加拿大多伦多东部基督教会的成员。今天中文版的走过圣经将学习出埃及记的第26章26到37节。下面我们先一起来念一下。你要用皂荚木做霜，为帐幕的这一面板做五霜，为帐幕的那一面板做五霜，又为帐幕后面的板做五霜。板腰间的中霜要从这一头通到那一头，板要用金子包裹，又要做板上的金环套霜，霜也要用金子包裹，要照着在山上指示你的样式立起帐幕。你要用蓝色、紫色、朱红色的线和捻的细麻织幔子，以巧匠的手工绣上基路伯。要把幔子挂在四根包金的皂荚木柱子上，柱子上当有金钩，柱子安在四个带毛的银座上。要是幔子垂在钩子下，把法柜抬进幔子内，这幔子要将圣所和至圣所隔开，又要把施恩座安在至圣所内的法柜上，把桌子安在幔子外帐幕的北面，把灯台安在帐幕的南面，彼此相对。你要用蓝色、紫色、朱红色的线和捻的细麻，用绣花的手工织帐幕的门帘。要用皂荚木为帘子做五根柱子，用金子包裹，柱子上当有金钩，又要为柱子用铜铸造五个带毛的座。那么在第26章当中，我们在讨论会幕的建造。那么会幕的一词也就是意为居住或者住所，这意味着会幕当然包括有约柜，是神与摩西以及后来大祭司会面的地方。那么到目前为止，我们已经讨论了会幕的四层覆盖物的制作。在上一集当中，我们又讨论了会幕框架结构的制作，我们并使用图片来帮助我们形象化它的构造。要注意的是，画家的作品并不是完全正确的，但是它可以帮助我们达到直观视觉的目的。在今天的阅读当中，我们将要完整学习会幕的制作，以及在第25章中讨论了圣物的放置的地方，为了使会幕的建造更加的牢固，在南北侧以及西侧要各制作五个霜，中间那一条霜要从一端穿到另一端，也就是意味着整个侧面的长度。那么我们并不能确定其他四条霜的长度是否一样，我们的图片也不能得出这样的结论，但是其他有人得出各种各样不同的结论。由于这里并没有说明，所以我们不应该去猜测，而且它并不是很重要的，因为我们今天也不会再去建造会幕，而当时的希伯来人应该知道他们是如何建造的。那么所有的板、霜、环都要用金子包裹，之后立起帐幕，接下来要再织一幅幔子，它是由蓝色、紫色和朱红色的线以及细麻制成，并将基路伯绣在上面。这听起来很熟悉，那是因为它与会幕的帐幕有着相同的设计。然后要把这一幔子挂在四根包金的皂荚木柱子上，柱子上当有金钩，柱子要安在四个带毛的银座上。那么这一幅的幔子将会把会幕分成圣所和至圣所，后面的至圣所长约15英尺以及宽15英尺，前面的部分大约是30英尺长、15英尺宽。那么如果这是正确的话，这些尺寸的比例将与稍后在列王记上第6章的16节到17节中所罗门的圣殿的比例是相一致的。那么约柜要放在幔子后面的至圣所，正如第25章所述那样，施恩座将放在至圣所的法柜上，
他将是神与摩西会面以及之后与大祭司见面的地方。桌子要放在幔子外面的圣所的北侧，灯台是放在南侧，最后是会幕的正面，也就是东侧的门帘。它的材料都是一样的，区别是缺少的要绣上基路伯和用铜制造的基座。因此正如你所看到的，上帝的帐幕是一座精巧的建筑，建造它需要大量的时间和精力，但这是希伯来人的上帝之家，因此要是上帝喜悦，就必须要注意所有的细节。好，今天我们的学习就先到这里了，我们将在明天继续接下来的学习，希望大家继续加入我们，再见。I'm not ashamed to own my Lord.